阿姨，阿姨稍微等等呢。这个吃头没得，那哎，烤猪，这个烤猪，这个叫啊，对那个给，烤猪，我也。这家里在讲呢。快！哎呦，给我干！如果不是幸运，我才不会害怕大小姐。口丢蛋。看，这样子接一段吃的，这的了，熊话给的，啥叫个熊话给的，接受这的，看到吧，这里的，我懂，我他开的电手车，笑，他把你们都是他多少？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